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觉醒夜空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啦。那在我前面这一位是谁？ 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少女。对，她是少女。好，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下钓虾工具箱，好不好？钓虾工具箱，那我们就从天平开始好了。天平开始的话，就是这里。天平有看到吧？天平，它是 A 字的，很像 A 字天平的那个 A 字天平，对，它就是 A 字天平。它有2个啦，对，它有2个。好，天平介绍完了，再来介绍阿波。阿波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是阿波嘛？对不对？是阿波。阿波的线就是这样子啦，对啊，这就是阿波，好不好？各位如果没有看到阿波的话，就是这个就是阿波啦，对。阿波怎么变那么乱？它的线没有办法完全控制好，所以它就会变这样。所以这个要把它卷好。好，阿波钓组就是这样子。好，我们就放在这里，然后给各位介绍一下这个。这个是钓鱼的啦，这个是钓鱼的重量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就是这个重量啊，这个是不是重量？哎，少女，这个是重量，对，对啊，自己摸摸看，重量型的那个东西，对啊，对，它是钓鱼的一种啦，对啊，钓鱼的一种的重量。好，再来，你是不是想摸这个五路乳胶蛋形豆，小的，限进1到3，来给大家摸摸看，这个是限进1到3，来，摸这里，对，好，可以收了。它这边就是限进1到3，就是乳胶蛋形豆，对，没错。好，再来就是太空豆的部分哦，各位，太空豆是这个。太空豆，对，太空豆是这样，它是这样子。我们买了一整组就是这样子啦，就是太空豆这样。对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钢笔钓竿有2只，哦，2只我都开给各位看，这是钢笔钓竿哦，它的长度就只有这样。对，它的长度就只有这样子而已。它没有在别的长度。对，这个是我的钢笔钓竿。好，然后这里呢，这个也是钢笔钓竿，它也是深长度的，好不好？这2只是我们在网购买的，对，网购买的，应该等了1-2个小时有了。对，钢笔钓竿。它可以拿来钓鱼，哦，不知道钓虾是不是可以啦？我家人说可以，我不知道，应该是可以的，所以就这样子。对，钢笔钓竿。好，再来就是长短钩，这边有一个钩子，有没有看到？2个钩子，对，这个是长短钩。对，长短钩就是长这样子。再来，这个是钓虾的，全长是50公分吧，还是50公尺？应该是50公分啦 ，cm。哦，它叫做虾王钩，各位看，虾王钩有看到吗？虾王钩就是这样。好，再来就是这个 R 钩，有10片，里面有10个。R 钩，打手的 R 钩，
这个是虾网钩，各位有没有看到？虾网钩全长50公分。对，好，再来就是这个，这个是长短钩的水声棒。对，你把钩子放在缝缝里面，然后锁起来，就可以量水深了，很简单，非常简单。好，阿波应该有看到啦，对不对？阿波，我再给各位看，阿波就是长这样，好不好？好，再来就是浮标，浮标的台语叫做补档，哦，补档就是浮标。好，然后给各位看，这个是天平在用的水声棒。这个啊，这个像跳棋，对，它可以伸缩长度啦，看你要量多深还是量多浅都可以，好不好？它都可以调整。这个就是天平专用的水声棒。好，再来就是长标5号跟4号都不用再介绍，它是泰家的，这边放，对，它是泰家的水声棒。啊，天平就是这样子，有2个 A 型天平 A 字天平，好不好 ？A 字天平，它不叫 A 型天平，它叫 A 字天平。 ，A 型天平，对 ，A 字天平。然后这个钩子呢，就是本格单钩8号0.4号，本格单8号，它是天平专用，天平专用。各位看，这边写天平专用是4个字。对，好，再来是铅片，铅片的话要买的。对，铅片就是长这样。好，它的钩子是这样子的，它的铅片是这样，它不是钩子，它是这样子。啊，我都是放在这一格啦，这个对，好，没错。然后放这样子，然后这全部应该都介绍到了，对吧？还有哪？钢笔也介绍了。好，再来，就是要给大家看一下这个，这个作用，这个作用到底是干什么用的？哦，各位，这边它是不是有一个凹槽？对啊。哎，给各位看一下，这边有一个凹槽，有一个洞，对，然后插下去，塞下去，啊，插下去就好了，对，就这样。你要放钓竿很简单，然后钓竿拿出来，这样，不要小看它，对，不要小看它，它就是这样放，然后斜的这样放，它就这样放。如果虾号讯号来的时候呢，就是虾子来的时候会有讯号，你的阿波就会有动态，你的那个虾子就会来。然后它如果是往左边跑的话，你就打右边，就把它打起来。啊，如果它是往左边的话，你就打；如果它是走右边的话，你就打左边，这样打左边，拉起来，这样子就会有，对，就会有虾子。然后，如果你不想要这个方向的话，各位看，它可以转方向哦，它可以转方向，可以一直转，哦，一直转，它可以转方向，啊，也是可以放，不管是转哪一个方向都可以放，都可以放这样。对，虾子讯号来的时候你要看，好不好？讯号来的时候你要看，啊，拔起来很简单，就这样拔起来就好，轻轻松松。好，那我们再把这个放钓竿的放回去吧，就是这样的。工具箱就是这样的，好，那刚刚就是放在这里的，好，看能不能盖得上去。好，盖得上去，还行。好，就是这样。工具箱，钓虾专用的工具箱。对，我觉得这蛮便宜的。售价是290，我觉得蛮屌的，蛮酷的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工具箱。而且如果要钓虾的时候，就手提着，然后钓竿拿着就好了。就可以去钓虾了，对，然后先把那个钓竿放回去。它这个全长是6尺而已啦，6尺的杆子，6尺的钩啊，6尺的杆子啊，就这样，6尺的杆子，
2只都是6尺，没有7尺8尺左右，它就只有6尺而已。上面有蜡球，哦，蜡球的格啊，6尺的杆子啊，这样。好，啊，这个就是工具箱了，钓黑暗的工具箱了。好了，那我今天的影片结束啦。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不要忘记追踪我的 IG， 也不要忘记我的 FB 点赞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个喜欢，如果不喜欢的话就按不喜欢。如果不想错过我的最新影片通知的话，请帮我按下右侧小铃铛，也记得订阅少女的 YouTube 频道。那我们下一支影片见，886，拜拜，拜拜。